大家好，我是台南市台艺大的校友会的总务组，也非常荣幸这一次的展出受到理事长的器重，希望我能够帮忙把这个展览能够把它办得尽善尽美。这一段过程，说实在也是非常辛苦。在整个的展览过程里面，我发现筹备的工作大概有两个非常重要的地方。第一个就是当然画作的品质要理想，第二个是展场的场地要能够很适当的来呈现这些作品，那么更重要的是大家都能够同心协力的把这个展览把它很完整的把它呈现出来。这当中当然有非常多的感触了哈。那除了说要感谢校友们的辛苦来帮忙之外，另外一个还有非常重要的是，校友们都没有自己的私心。我也办过非常多的展览，也布展过非常多的展览，常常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有些作者他很在乎他的作品要放在哪一个位置，他才觉得比较满意。在这一次的布展的过程里面，在还没有布展，我就一直担心，万一再发生这种事情，我怎么样来协调各个校友之间的关系跟作品？后来才发现，原来我的顾虑是多余的，原来校友的情谊是这么好，能够大家互相忍让。当然，美术馆这个场地是没有什么缺点的，这是第一个非常重要的成功因素。第二个成功因素是，大家校友都能够互相配合，为了这个展览，促进这个展览能够成功，大家都没有其他的私心的意见。当然我要特别感谢馆方的安排，也特别感谢校友们的帮忙，也感谢各位校友能够大家同心协力促成这一次展览的完成，非常谢谢各位的帮忙协助，谢谢大家。